来继续来看郭台铭日前送出的人事数是103万份，其中90万份有下规定，超过法定人数的人数，会使你登记参选总统。不过，这个人事站明明都真冷清，但是竟然有法度交出着超过90万份合格人事书，所以全台湾的地检署还阁继续咧侦办这个人事误洗案件。到目前为止，已经有29个人互收押禁见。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和副手赖培霞看出来真有信心。进前已将人事书送件，将合格人数破90万人如愿来通过。严格针对人数，全台湾有16个地检署拢也搁咧侦办误洗问题，就是因为人事站拢无亏人，严格人事书刷来到103万份。全台湾各地陆续被压出买卖个人资料、伪造文书等等的问题，到今已经有29个人被收押禁见，其中郭台铭的爱将已投资富家升级公司董事长廖本勇，进前更加被树林地检署来约谈。有替过办错不法的事情吗？牵涉到 OC， 伊问为了后是以30万来交保。检调将压伊最近定含一个 Olivia 来联络，对外国讲到资金含人事书等等的内容。查落才发现讲，这个 Olivia 就是英灵资产管理公司的副总裁陈玉婷，是郭台铭上界重视的亲信。掌管郭台铭私人的财务和小目，甚至连人事的大细项代志，拢是伊来指挥调度。最近，检调有可能卖约伊到案来说明，当时也伫廖本勇的对话记录内底发现讲，伊技师找过来地方人士，爱影响民众来买人事书。其中一个就是前台北市里长联谊会总会长苏虎庭，进前伊被问为了后，赶快是以30万交保候团。检察官如果发觉有金流的问题，也会向上溯源来追查。那一切由承办的检察官来做认定。检调目前锁定的人，拢是郭台铭身躯边的重要人物。若是讲案情有变动，恐惊连郭台铭卖互调查。90万的人事书背后敢有对价的关系，爱搁调查。伫选举进前，误洗案件继续探收。Hello， 我是冯薇芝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